孙子，热了吧？来吃个冰棍。知道了知道了，放这吧。奶奶，我也想吃。小姑娘少吃点冰，对身体不好。哦。Later。我冰棍呢？说，是不是你偷吃了我的冰棍？我没有，我一直在看书。怎么可能？肯定是你偷吃我的冰棍，还不承认？奶奶，奶奶，奶奶偷吃我的冰棍还不承认？你这个丫头还学会偷吃了，给我滚出去！不是我偷的。大丫，你好点了吗？谁把你关在门外了？蘑菇头说我偷吃他的冰棍，黄奶奶就把我赶出来了。你自己看，我都没吃，只剩一根棍子啊。冤枉大丫了，这冰棍啊是自己换的，这么热的天冰棍不给大丫吃，还把它关到外面。这样吧，你们来体验一下中暑的感觉。别把我们关到外面。